是哦，就是填空题，也就是我在云端上面有秀出来的那个绿色的框框，就是要填资料的地方。所以哦，如果像刚刚有同学去考那个前一章啊，这一章应该等于更简单，所以也许可以把它考虑一下。对，所以但可能就是要做一点投资啦，像我觉得买书啦跟考证照这种钱，其实我是不会去吝啬这个钱，因为我觉得这都是将来你要有没有投资嘛，你要有机会之前，你要先累积一些东西啊。OK 哈，那另外的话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地，就是它是用那个百分比有没有 percent 的这个符号拿去做格式化，那这个跟 format 有什么差别哦？特别注意哦，我大概改几个地方让大家知道一下，所以以后呢哈。假如说你看到别人用这个 percent 的符号做格式化，你也不要觉得惊讶，因为这个跟 Java、跟 C 加加其实都一样的。那只是说呢，如果未来哦，我因为看官网上面它是比较希望我们是用 format，所以我现在基本上我都不用这种方式在写，但是两者其实我也都可以看得懂了哈。首先的话，如果说我要改前面的话，有没有百分比 S 的话，其实它就对应到format 就是一个大括弧，那大括弧如果你要确定说里面是放的是文字的话，那就冒号 S。那其实甚至呢，我是觉得如果你冒号 S 不加也没关系啦，因为把资料放进去也是文字嘛。OK 哈，不过对等的话，基本上就是一个冒号 S，这样 OK 哈。啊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底下的东西呢，这个百分比符号呢，你就可以把它改成点的嘛，点 format。然后前括弧百分比符号可以拿掉，就把这一个变数哈，把它什么塞到 format 里面，就可以把它丢到前面这个大括弧里面。那结果的话呢，也会是一模一样的。OK，应该可以看得懂这个部分嘛哈。所以以后呢，你看那个题目或者是说一般，好像我们参考用书里面呢，也习惯用百分比符号。所以以后啦，我看个人习惯，我是建议还是只要推荐用 format，因为 format 将来可以做的复杂度会比较高，而且我是觉得看着会比较舒服一点。OK 哈，所以这一点的话，可能顺便再跟各位做补充哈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后面的话，也会再来继续看第三类，所以待会的话，请各位再开启第三类。那第三类里面的话，第一个啊，就是这个做什么，做那个学生成绩。好，那学生成绩里面的话，它这个地方一样哈，会需要什么？输入这些资料。OK 哈，那你会发现哦，其实将来哈，你们在看这个资料的时候呢，特别注意啊，类似像 Excel，可是 Excel 的话呢，它没有办法在 Python 里面直接被开启，所以你需要另外一个套件叫 Pandas，啊，就是熊猫。OK 哈，路上很多 Pandas 都骑很快。哦，我还是叫 Full Panda 了。OK，那其实这边的话特别重要。那 Pandas 哦，它里面各位可以看到哦，这一整个的话哈，如果在 Pandas 里面呢，它叫做 Data Frame。OK，Data Frame 有点像什么 Data 资料，Frame 是框架。哎，Data Frame 也就框架。那什么框架？特别重要，它由几个地方所构成的。上面这个名称叫 column，上面这个叫 column，column，因为太难写了，我写的比较 columns，那这边的话呢叫什么？叫 index，index，那其实应该也可以加 s 啊，index，那中间这边的话呢，就是它的什么了？它的 value。已经尽力了。Values，OK，好，所以一个 data frame 呢，就是由三个部分所构成的哦。那有这个概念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怎么样，直接产生我们 data frame，然后呢，后续我们要做后续的应用哦，就很简单的。比如说我今天呢，要把资料写出去一个 CSV 的话。其实 Pandas 就马上可以完成了，你就要跟他讲，你要写成一个哪个档，后面加一个什么 df 点 to CSV 就可以，然后给他档名，他就输出了。
然后你要读 Excel 的话呢，你就是读 Excel， 它就读 Excel 了。那如果你要读的话，就把 to 改成 read CSV， read Excel， 哎，就 OK 了哦。所以哦，底下的话呢，我们也许啊，你们可以先开启那个这个参考哦。这边的话我有把第三个那个301的乘积啊那个解答部分哦。那我这边有写了 Pandas 的介绍，它主要是利用什么？用这个 data frame。 快速的操作分析资料，那可以做这些动作。OK， 那如何假设我们要做一个练习啊，如何用那个 Pandas 读就 read 嘛啊，写 CSV 跟 Excel。不过跟各位讲一下啊，如果你要写 Excel 或读 Excel 的话，要需要另外安装两个 module， 如果没有装 也是不行的。 啊，所以比较麻烦啊。如果 CSV 就没这个问题，所以我为什么一直推 CSV？ 因为 CSV 什么都不要装，很简单。但是如果你的需求是一定要 Excel 的话，那你就把它装起来吧。哈，那所以等一下的话，请各位稍微试一下。也许呢，先大概看一下我们的试题，这个第301这一题好了。301这一题有哪些需求？它要做什么？第一个的话，它要做。 输出全部的学生成绩，也就是你要 print 出来，然后呢，怎么样 print 出来啊？而且呢，这个列标题为每个人的姓名，列标题 ，OK 哈，就其实就 index 部分，行标题的话呢，就是科目名称，就国文、英文，就是其实行标题指的就 columns 啊 ，columns， 然后列标题的话指的就 index， 哦，那另外的话输出后两名。 其实就是倒数两名的学生成绩，所以其实哦，如何利用这个 data frame 找出尾巴的最后面的啊的那个成绩，然后将自然的成绩，所以特别重要，它有国文、英文等等的，其中自然成绩要找出来，所以只有自然成绩，然后呢做递减排序啊，所以要怎么样递减？当然有递增，有递减，那其实它有个参数啊，叫 ascending， 这 ascending 的话，如果为true的话，那就是递增，反之等于 false 就递减 ，OK 哈。然后仅列出什么呢？小黄这个人，小黄跟那个小黄不一样哦，是真的有个小一个人名字叫小黄在这里。如果我今天呢，只要列出这个人的名字的话，那该怎么做？当然如果你在 Excel 里面的话，其实这件事情都非常简单，有没有？你就用什么？用 view 函数就可以了。 但问题啊，我们现在就是撇除哈，用 Excel， 其实说真的，刚刚这些事情在 Excel 里面做都非常简单，但是变得你要用滑鼠键盘，可是现在都是借由程式在操作啊，所以要怎么做，请各位先稍微把题目了解一下。那待会的话呢，我们就针对这一题啊来做说明啊，主要是应用什么？应用这个Pandas。 OK， 试一下啊，先稍微把301的题目稍微了解一下。第一个，第二的话呢，就是了解那个 Pandas， Pandas 它能够做什么，而且它写啊、读啊等等的哈，其实都非常的简单哈。